苗栗有一位半工半读的大三学生，他同时也是国内知名的电竞比赛的冠军。没想到一个礼拜前骑摩托车上班的路上被酒驾轿车撞伤了脑死，父亲母亲不忍心他变成植物人，忍痛拔管。而爸爸后来想起来妈妈每个礼拜都要洗肾三天才能够保命，做了一个痛苦的决定，让儿子捐肾给母亲，尽最后的孝道。他是林焕杰，是国内最强的电竞比赛选手，拿奖杯跟伙伴开心的合照。而他也是一名孝顺的儿子，念大三半工半读，但骑车上班的途中却被酒驾者撞死了，父母忍痛拔管，而爸爸决定让孩子尽最后一次孝道，捐肾给洗肾两年的妈妈。不想发生这种事情，也不知道怎么会来的这么突然，而且才两三天就这样又走了，我们措手不及啊。看看过去林姓大学生的母亲抱着小姐弟还有一家人开心合照的模样，妈妈开杂货店，爸爸经营海钓船，林姓大学生知道得要半工半读才能够帮忙家计，但没有想到母亲两年前肾脏出了问题，每个礼拜得洗肾三天才能够保命。现在就算儿子车祸过世了，妈妈还是不忍心让孩子捐肾给自己。我不敢告诉妈妈，因为之前我自己签的时候她也会叫你写原因啊，然后我写出原因就是因为可能妈妈洗肾还是很缺肾。时间回到11月4号，当时酒驾的白色轿车撞上了林姓大学生的机车，让他几乎变成了植物人。父母决定拔管不让孩子痛苦，只是妈妈为洗肾所苦，要不要让孩子捐肾呢？天人交战。最后儿子的肾脏顺利捐给了母亲，保住了妈妈的生命，身上的器官还配对给了另外两名病患。林焕杰不止尽了最后的孝道，还救了其他两个人。记者彭志明苗栗报道。